周知张丹峰跟妻子是姐弟恋，而且也是娱乐圈中的模范夫妻。从刚开始不被看好的一对，到现在家庭温馨和睦，真是让不少粉丝们为他们感到欣慰呀。而且两人的女儿彤彤更是美得无法用语言形容了，完全遗传了爸妈的高颜值，不得不感叹张丹峰的四岁女儿真是美过分，一头可爱的平刘海真是萌感十足呀，手扶在脸颊拍照太有范了，小小年纪就这么会摆造型，长大以后一定会是一个街拍达人呀，一身白雪公主的装扮真是太梦幻了，加上彤彤萌萌哒的脸蛋，真是想让人上去亲一口呀，这么小就拥有这么高的颜值，以后肯定是一位比妈妈还要漂亮的女神呢。更有不少网友等她长大并说道，最多等你14年。彤彤尽管穿了一件成熟的花裙子，但是也阻挡不了她可爱的气息呀，微微的抿嘴真是萌化了老夫的少女心呀。从小就是美人胚子的她长大了肯定不得了，羡慕红星和张丹峰每天都可以看见这么可爱的宝贝呀。彤彤高颜值的外表真是神似混血儿呀，大大的眼睛，圆圆的脸蛋，十分的可爱的搞怪包造型更是萌感十足，说她是行走的表情包都不足为过了。大家有没有被这样的彤彤迷住呢？是不是也有想生女儿的冲动？最后也希望彤彤快快乐乐的成长。